家好，欢迎来到民间故事的世界，叙述者是高朗。我们来到今天的故事，男子装睡深夜窥见妻子蜕皮，村里老妇叹道，藏不住了，夜半蜕皮。在咱华夏大地的南边，有一座不太出名的山，名叫雾隐山。这雾隐山啊，常年被雾气笼罩，神秘得很。山脚下有个小村庄，村里住着几十户人家，过着与世无争的日子。这天，咱就讲讲村里一个名叫李壮实的男子和他媳妇翠花的故事。李壮实是个庄稼汉，长得五大三粗，一身的力气，性格直爽，是个热心肠。翠花呢，是邻村的姑娘，长得水灵灵的，心眼儿也好。两人结婚以后，小日子过得有滋有味。李壮实有个习惯，就是爱睡觉，而且一睡就跟个死猪似的，啥动静都听不见。这晚他照常早早地躺下了，可翠花却一直在屋里走来走去，像是在忙活着啥。李壮实也莫多想，翻了个身，呼噜声立马就响起来了。半夜时分，李壮实忽然觉得屋里有点冷，迷迷糊糊地睁开眼，却发现翠花不见了。他以为翠花去茅厕了，也没在意，可等了半天，翠花还没回来。李壮实这才觉得不对劲，赶紧穿上衣服，出门去找。一出门，他就觉得今晚的雾特别大，白茫茫一片，啥都看不清。他凭着记忆往山上走去，为啥往山上走呢？因为他隐约记得翠花下午跟他说过要去山上采点草药回来。走了没一会儿，李壮实就觉得不对劲了，这雾咋越来越浓了呢？而且他总觉得有啥东西在暗处盯着他，看得他心里直发毛。他加快了脚步，一边走一边喊，翠花，翠花，你在哪儿呢？就在这时，他忽然听到前面传来了沙沙的声音，像是有人在走动。他赶紧追上去一看，竟然是翠花，可是翠花的样子却把他吓了一跳。只见翠花穿着一身奇怪的衣服，正往山上的一棵大树上爬去。李壮实惊讶地喊道，翠花，你这是干啥呢？翠花一听是李壮实的声音，吓得浑身一颤，差点从树上掉下来。他赶紧稳住身形，回头对李壮实说，你咋来了？我不是跟你说了我去采草药吗？李壮实说，你这哪是采草药啊，你这是要上天啊，你到底在干啥呢？翠花支支吾吾地说，我你别问了，赶紧回去睡吧。李壮实哪里肯依，非要问个明白。翠花没办法，只好说，实话跟你说吧，我其实不是人，我是山上的一个蛇妖。每年的这个时候，我都要上山蜕皮，这样才能保持人形，继续跟你生活在一起。李壮实一听，吓得差点没晕过去，他往后退了几步，哆哆嗦嗦地说，你是蛇妖？这怎么可能呢？翠花说，这是真的，不信你看。说着他指了指树上的一个洞，说，那就是我的洞府，我平时就住在那里，不信你进去看看，里面都是我的宝贝。李壮实哪敢进去呀，他站在原地不知道该怎么办才好。就在这时，他忽然听到身后传来了一阵咯咯的笑声。他回头一看，只见一个满脸皱纹的老妇正站在他身后，笑眯眯地看着他。李壮实惊讶地问，你是谁？你咋知道我在这儿？老妇说，我是这山上的土地婆，我啥都知道。我早就看出翠花是个蛇妖了，不过我没拆穿她，因为我知道
她是个心地善良的好姑娘，不过现在看来是瞒不住了。李壮士一听更加害怕了，他问土地婆，那我该怎么办呢？土地婆说，你也不用太害怕，翠花虽然是个蛇妖，但她从没害过人，而且她对你的感情是真的，你要是不想跟她过了，我可以帮你把她送走，但你要是想跟她继续过，那就得接受她的身份。李壮士听了土地婆的话，心里七上八下的，他看了看翠花，又看了看土地婆，不知道该怎么办才好。就在这时，翠花从树上爬了下来，走到他面前，泪汪汪地说，壮士，我知道你是个好人，你一直对我很好，我不想离开你，你能不能接受我？李壮士看着翠花那双泪汪汪的大眼睛，心里不由得一软，他想，翠花虽然是个蛇妖，但她从没害过人，还一直对他很好，再说他们已经夫妻这么多年了，他怎么可能舍得离开他呢？于是他咬了咬牙说，翠花，我不在乎你是个啥，我只知道你是个好姑娘，是我媳妇，我愿意跟你继续过。翠花一听，激动得热泪盈眶，她扑进李壮士的怀里，紧紧地抱住他说，壮士，谢谢你，谢谢你愿意接受我。土地婆看着这一幕，也露出了欣慰的笑容，她说，好了，既然你们已经决定了，那我就不多说了，不过我得提醒你们一句，虽然翠花是个善良的蛇妖，但她的身份毕竟不同，你们以后行事还是要小心一些，免得被人发现。李壮士和翠花连连点头说，我们知道了，谢谢你。土地婆说，不用谢我，这是我应该做的。好啦，你们赶紧回去吧，天快亮了。李壮士和翠花告别了土地婆，手拉手往山下走去，一路上他们谁也没说话，都在默默地想着心事。回到村里，天已经蒙蒙亮了，他们悄悄地进了屋，躺在床上假装刚睡醒的样子。第二天，村里的人都发现李壮士和翠花有点不对劲，他们总是神情紧张，眼神闪烁，像是在隐瞒着什么，不过大家也没多想，毕竟每个人都有自己的秘密嘛。就这样，日子一天天过去了，李壮士和翠花依然过着平淡的日子，只是他们更加小心谨慎了，他们尽量不在人前显露异常，晚上也尽量不外出，不过每当夜深人静的时候，翠花还是会悄悄地溜上山去进行她的蜕皮仪式。而李壮士呢，虽然心里有些害怕，但他还是选择默默地支持翠花。然而纸终究包不住火，有一天晚上，李壮士的一个远房亲戚来村里串门，这个亲戚是个猎户，经常上山打猎，他晚上在村里溜达的时候，无意中看到了翠花往山上走去，他觉得好奇，就悄悄地跟了上去，结果他亲眼看到了翠花蜕皮的过程，吓得他差点没尿裤子。第二天，这个亲戚就跑到李壮士家，把他看到的一切都告诉了李壮士。李壮士一听，心里咯噔一下，他知道这事儿再也瞒不住了。欲知后事如何，且听下回分解。李壮士一听亲戚这么说，心里头突突直跳，跟揣了个兔子似的。他瞅着亲戚那惊恐万分的模样，知道这事儿已经转开了，再想捂是捂不住了。他叹了口气，给亲戚倒了杯水，让他先坐下，然后一五一十地把翠花的事儿说了。亲戚听完，瞪圆了眼珠子，半晌没说出话来。过了好一会儿，他才缓过神来，
拍了拍李壮师的肩膀，说：“壮师啊，这事儿可不小，你得有个准备。”李壮师点了点头，心里头跟明镜似的，知道这事儿麻烦大了。他琢磨着，得赶紧找翠花商量商量，看看咋办。到了晚上，翠花从山上回来，李壮实也没拐弯抹角，直接把亲戚看到的事儿说了。翠花一听，脸色刷的一下就白了，他抓住李壮实的手，颤声说：“壮实，咋办啊？他们会不会来抓我？”李壮实看着翠花那无助的眼神，心里头一酸，说：“别怕，有我在呢，咱先想想办法。”两人琢磨了大半夜，也没琢磨出个好主意来。最后翠花说：“要不我还是走吧，离开这儿，去个没人认识我的地方。”李壮士一听，说啥也不同意，说：“不行，你不能走，咱俩是夫妻，不管你是人是妖，我都得跟你在一起。”翠花听了，眼泪哗哗地往下流，说：“壮士，你对我真好，可我不想连累你。”李壮士说：“啥连累不连累的，咱俩是一体的，有啥事儿一起扛。”就在这时，屋门吱呀一声开了，只见土地婆走了进来。他看着李壮士和翠花，叹了口气，说：“我就知道这事儿瞒不住，不过你们也别太担心，我有办法帮你们。”李壮实和翠花一听，眼睛都亮了，赶紧问：“啥办法？”土地婆说：“这雾隐山啊，有个秘密，就是它其实是个结界，能保护山上的生灵不受外界侵扰。不过这个结界有个漏洞，就是每年的这个时候，翠花蜕皮的时候，结界会暂时失效。我想你们可以利用这个漏洞，让翠花暂时离开村子，等结界恢复后再回来。”李壮实一听，觉得这主意不错，可翠花却有点犹豫，说：“那我走了，壮实咋办？”土地婆说：“你放心，我会保护他的。而且你也可以在山上找个隐蔽的地方，暗中观察他，确保他漠视。”翠花听了，觉得这是个两全其美的办法，就点头同意了。于是土地婆施展法术，打开了一个通往山上的通道。翠花跟李壮实告了别，含着泪走进了通道。李壮实看着翠花的身影消失在通道尽头，心里头五味杂陈，不知道这一别啥时候能再现。接下来的日子，李壮实就像丢了魂儿似的，整天心不在焉的。亲戚们看他这样，也都知道了咋回事，纷纷来劝他。可李壮实谁的话也听不进去，就一门心思地想着翠花。这天晚上，李壮实躺在床上，翻来覆去的睡不着。他琢磨着，翠花一个人在山上，肯定孤单得很，不如他去找找他，陪陪他。于是他悄悄地起了床，顺着土地婆给他指的路往山上走去。一路上他走得小心翼翼的，生怕被啥东西给绊倒了。走了没一会儿，他就来到了一个隐蔽的山洞前。他敲了敲门，里面传来了翠花的声音：“谁呀？”李壮实一听是翠花的声音，激动得差点哭出来，说：“翠花，是我，壮实。”翠花一听是李壮实的声音，赶紧打开门把他迎了进去。两人一见面就紧紧地抱在了一起，啥话也说不出来。过了好一会儿，两人才缓过神来，开始说话。翠花告诉李壮实，他在山上过得挺好的，土地婆也一直在照顾他，不过他还是想家，想李壮实。李壮实听了，心里头暖洋洋的，说：“我也想你翠花，要不咱俩想个办法，
看看能不能一起下山。翠花一听，摇了摇头，说：不行，壮实，我现在还是蛇妖的身份，下山会被人发现的。到时候，不但我会被抓，你也会受到牵连。李壮实一听，心里头凉了半截，说：那咋办啊？翠花说：你别急，我想到了一个办法。土地婆跟我说过，只要我能找到一种叫做化形草的草药，就能彻底变成人类，到时候咱俩就能一起下山了。李壮士一听，眼睛又亮了，说：那咱赶紧去找啊。翠花说：这种草药很难找，而且只在月圆之夜出现，不过我已经打听好了，它就在这座山的最深处，咱俩得赶紧准备准备，趁着月圆之夜去找它。于是两人开始忙碌起来，准备了一些干粮和水，还准备了一些防身的工具。到了月圆之夜，他们悄悄地离开了山洞，往山的最深处走去。一路上他们遇到了不少危险，有凶猛的野兽，有毒蛇猛兽，还有诡异的迷雾。不过他们凭借着勇气和智慧，一一克服了这些困难。终于在月圆之夜即将结束的时候，他们找到了那株珍贵的化形草。翠花激动地摘下了草药，一口吞了下去。只见他的身体开始发生了变化，渐渐地他变成了一个完全的人类女子。李壮实看着眼前的翠花，激动地说不出话来。他拉着翠花的手说：翠花，你真的变成人类了，太好了。翠花也激动得热泪盈眶，说：是啊，壮实，我终于可以和你一起下山了。两人紧紧地拥抱在一起，然后手牵手地往山下走去。从此以后，他们过上了幸福的生活，再也没有人知道翠花曾经是个蛇妖的秘密。两人欢欢喜喜地下了山，回到了村子里。村民们一看，这李壮实咋带回来个这么漂亮的大姑娘呢，都纷纷围上来看热闹。李壮实瞅着大伙那好奇的眼神，心里头乐开了花，他扯着嗓子喊道：乡亲们，这是俺媳妇翠花，她之前是上山修行去了，这才回来。大伙一听，都哦了一声，纷纷投来羡慕的眼光。这翠花长得可真俊啊，跟画里走出来似的，李壮实这小子可真是有福啊。翠花看着大伙那善意的眼神，心里头也暖洋洋的。他跟李壮实一起挨家挨户的去串门，给大家伙送了些从山上带下来的野果啥的。村里头的老娘们一看翠花这么懂事，都拉着她的手，一个劲儿地夸她。翠花被夸得不好意思了，脸上泛起了红晕。李壮实看着媳妇被大伙夸，心里头跟喝了蜜似的，甜滋滋的。他琢磨着得赶紧给翠花补个婚礼，让她风风光光地嫁给自己。于是他跟翠花一商量，两人就开始筹备婚礼了。他们买了些红布啥的，把家里布置得喜气洋洋的。村里头的大老娘们一看，都主动来帮忙，有的缝被褥，有的包饺子，忙得不亦乐乎。婚礼那天，村里头可热闹了，跟过年似的。大家都穿着新衣服，脸上挂着笑，来给李壮实和翠花捧场。李壮实穿着借来的新衣服，胸前戴着大红花，跟个新郎官似的。他牵着翠花的手，在大家的祝福声中拜了天地，入了洞房。晚上两人躺在床上，翠花依偎在李壮实的怀里，说：壮实，我真没想到我能过上这样的日子。李壮实搂着翠花说：翠花，这都是你应得的。
你善良、漂亮、能干，值得我为你做这一切。”翠花听了，心里头跟吃了糖似的，甜得不得了。他跟李壮士一起规划着未来的日子，打算生个大胖小子，一家三口和和美美的过日子。时间过得飞快，转眼就到了秋天。这天，李壮士跟翠花一起去地里收玉米，两人干得热火朝天的，不一会儿就收割了一大堆。正当他们准备回家的时候，忽然听到一阵呼救声。李壮士一听，赶紧放下手里的活，循着声音跑了过去。他跑到一看，只见村里的王大爷掉进了一个大坑里，正喊着救命呢。这王大爷都70多岁了，腿脚不利索，不知道怎么就掉进坑里了。李壮士一看这情形，啥也没说，就跳进了坑里，把王大爷给背了上来。王大爷被救上来后，感动得热泪盈眶，说：“壮士啊，你可真是个好人啊，要不是你，我这条老命就得丢在这儿了。”李壮士憨厚地笑了笑，说：“王大爷，您这是说的啥话呢？咱俩都是一个村的，互相帮助是应该的。”翠花在一旁看着，心里头也是暖暖的。她觉得自己的眼光没错，李壮士就是各有担当、有责任心的好男人。这事儿传开后，村里头的人对李壮士更加敬佩了。大家都说，李壮士不但娶了个漂亮媳妇，自己还是个热心肠的好人。李壮士听了这些话，心里头也是美滋滋的。他觉得自己的人生真是越过越有滋味了。转眼间，冬天就到了。这天，村里头忽然来了一伙人，他们穿着打扮都挺奇怪的，跟村里人不一样。李壮士一看这伙人，心里头就咯噔一下，觉得他们来者不善。果然，这伙人一到村里，就开始打听翠花的事儿。李壮士一听他们问起翠花，心里头就更加警惕了。他琢磨着，这伙人肯定是冲着翠花来的，得赶紧想个办法应对。于是他悄悄地跟翠花商量了一番，两人决定来个金蝉脱壳。他们让村里的老娘们儿帮忙，找了个跟翠花长得挺像的姑娘，让她穿上翠花的衣服，假装是翠花。然后李壮士就带着这个假翠花去见了那伙人。那伙人一看假翠花，眼睛就直了，说啥也要把他带走。李壮士一看他们这架势，心里头就明白了，这伙人肯定是冲着翠花的腰身来的。他想，这翠花可是自己的媳妇，说啥也不能让他们给带走了。于是他故意跟那伙人周旋，找了个机会偷偷地跑了回去，告诉了翠花真相。翠花一听，吓得脸色都变了，他跟李壮士一起琢磨着怎么应对这伙人。就在这时，土地婆忽然出现了，他看着李壮士和翠花说：“你们不用怕，这伙人是冲我来的，他们想找到雾隐山的结界漏洞，好进去夺取山里的宝贝。”李壮士一听，心里头就明白了，他瞪圆了眼珠子说：“那咱不能让他们得逞啊。”土地婆点了点头说：“没错，我已经想好了一个办法能对付他们，不过需要你们两人的帮忙。”李壮士和翠花一听，赶紧问：“啥办法？”土地婆说：“这伙人不是想找到结界漏洞吗？咱就给他们制造一个假的漏洞，让他们钻进去，然后我再把结界封上，把他们困在里面。”李壮士和翠花一听，觉得这主意不错，于是三人就开始行动起来，按照土地婆的计划布置好了陷阱。
邀请大家继续看下一个故事。民间故事：漂亮妻子夜不归宿，丈夫却因祸得福，直说三生有幸。相公，要不然咱还是别读书了吧，你再读下去咱家都快揭不开锅了。娘子，我怎么能不读呢，这可是我毕生的梦想。想我五岁背经书，七岁背论语，到今日寒窗苦读十五载，马上就要成功了，岂能轻易放弃。我也知道这是你毕生的梦想，可如今不是不同往日了吗？公爹在时，你我夫妻尚能安枕无忧，如今公爹撒手而去，剩下的银子还能使今日。娘子多虑了，即便我明年不中，再读三年也不至于把咱俩饿死，剩下的银子咱们省着点花，总能撑上今年。为妻已经把日子过得够精细了，你看我平日也没添几件衣服，就身上穿的这件还是上个月做的。别人不说，就隔壁的王寡妇这个月还新添了两件，我总不能穿的连个寡妇都不如吧。王寡妇的银子是好来的，你以后少理他，那日他还想从我这里讨些便宜，要不是看在他死去的丈夫面上，我才懒得给他好脸。得了吧，就你。王寡妇现在的眼光都高到天上去了，人家现在来往的都是李大官人跟赵大官人他们几个，不是我看清了你，他才不会找你这样的，这点我倒是对你挺放心的。我怎么了？还不是把你这个大美人娶回家了，他们几个娶的妻子哪个敢跟你站在一块比，全镇子的媳妇你称第二，没人敢称第一。哼，你知道就好，还不是我爹当年相中了你，说你长得一脸福相，要是搁到现在我才不会乐意。好啦好啦，别再抱怨了，从你嫁过来我也没亏待过你，你身上随便穿的一件衣服够那些普通人家一年的开支了。你去告诉常妈一声，今天晚上吃红烧鱼，就别做红烧肘子了，再好吃的东西总吃也会腻。你也知道会腻，咱都多久没去过必胜客了，我都快忘记必胜客的门往那边开了，要不明天中午咱们去必胜客吧，我有点想念他们家红烧铁狮子头的味道了。好啦好啦，我的娘子，明天叫常妈去必胜客订一份回来，我最近还不能出门，文章在写出来之前不好分心。哼，我是在乎那些吃的吗？我是想出去散散心，一点都不懂得情趣。年轻的妇人小声嘟囔着，不情不愿地去找常妈了。刚刚年满20岁的古青书，自从父亲几个月前病逝后，不得不开始考虑起了过日子。正是赶考的紧要关头，父亲留下的家业他也无心去打理，只好想办法结缘开流。妻子于金莲突然被断了每月30两银子的零花钱，多有抱怨。他觉得再这样几个月下去，他一定会发疯的。不单单是零花钱少了的缘故，最让他不能忍受的是不能再像之前那样经常出门去游玩了。今日上午，于金莲到街上逛了一圈，见到好看的布料也莫能做件衣服，偏巧遇上了王寡妇，张口就做了两件，这让他心里很是不爽。想那王寡妇之前的丈夫还在的时候，也只不过一年才舍得做件像样的衣服，如今倒是越发阔绰起来了，还经常被李大官人和赵大官人他们请去，说是去指导家里的厨子做几样拿手菜。他哪里懂什么做菜的手艺，还不是去陪着吃酒去了，顺便还能四处逛逛，少不得拿几样首饰回来。今天看他扯布料做衣服的阔绰劲儿，八成从李大官人和赵大官人手里得了不少银两，
凭她丈夫留下的那点家产，够她拿上好的布料做几件衣裳。想想这等花钱不眨眼的日子，几个月前还是她谷家少奶奶的专属，今日倒比不过一个寡妇了。于金莲哀叹一声，心中暗自思忖，这辈子恐怕再也回不去了。从布料店里出来，却见那李志修李大官人守在门外，看他那色迷迷的眼神直往自己身上瞟，于金莲颇为得意，掩嘴一笑，正想离开，李志修却伸手拦住道，谷夫人，听说谷公子最近专心读书，也没时间陪你出来走走，你要是闲闷得慌，我可以让王寡妇去叫你一起出去逛逛，听说三清庙那边最近挺热闹，来了不少戏班子，唱戏的、耍杂技、打把式卖艺的，每天不重样。于金莲听了很是心动，可他又不想让李志修觉得自己轻佻，莞尔一笑，礼貌地推辞道，家里还一堆事等着我呢，我哪里有时间出去闲逛，多谢李大官人相邀，先告辞了。看着于金莲纤细的腰身从身旁带着一缕香风飘过，转眼只剩下一个婀娜的背影，李志修咽了咽口水，心中暗道，像这等极品女子不下点功夫，看来是很难的手了。于金莲回家后，对上午发生的事越想越来气，不光王寡妇当着她的面做了两件衣裳，更是被李志修明目张胆相邀，哪里是什么去看戏，分明是醉翁之意不在酒，假借以看戏为由，还不是想约他去吃花酒，竟敢把他跟王寡妇相提并论，下午去古青叔那里抱怨了一阵，却没有得到半点安慰。一心读书赶考的丈夫完全不理解他的心思，还以为他是嘴馋了，居然答应明天去必胜客带红烧铁狮子回头。晚上睡觉的时候，本来约定好的夫妻团聚也成了泡影，古青叔在书房读书，读到半夜才回屋睡觉。迷迷糊糊中，于金莲梦到丈夫牵着她的手去逛了三清庙，四周都是耍杂技和打把式卖艺的，她和丈夫就站在戏台上，丈夫扶着她的肩膀要抱她，她抬眼一瞧，古青叔却换成了李志修，但他还是兴奋地倒在了李志修怀里。第二天早晨醒来后，于金莲又仔细回想了一遍昨夜的梦，一边骂自己不知羞，怎么会梦到李志修，一边又对幸福的感觉无比回味。于金莲暗暗告诉自己，他大概真的需要出去逛逛了。吃过早饭，隔壁的王寡妇居然破天荒来找他闲聊，看着一身光鲜亮丽的王寡妇，于金莲心里很不是滋味，如今的王寡妇居然能和他平起平坐了。快午饭的时候，王寡妇起身告辞，临出门时约他明天一起去三清庙看戏。于金莲猜也能猜得出来，王寡妇定是受了那李志修的委托，怪不得今日会过来与他闲聊，果然是无时不登三宝殿。于金莲婉言谢绝，他自认以他家现在的资产，还不至于沦落到要靠别人相请才敢去看戏的地步，他更希望的是丈夫能跟他一起去看戏，只是可惜丈夫现在的心思全都用在了读书上，哪里肯耽误时间陪他去看戏呢？俗话说，不怕贼偷，就怕贼惦记。李志修从王寡妇那里打听到，于金莲成天在家里无所事事，根本不像他说的那样，家里有一堆事在等着他去处理。第二天下午，王寡妇从三清庙回来后，又来找于金莲闲聊。他绘声绘色地讲三清庙那边的热闹，有说书的、唱戏的、演木偶剧的，还吃了冰糖葫芦、糯米粽子、烤年糕。临走时，
王寡妇表示明天还会去，问于金莲要不要一起，于金莲再次婉言拒绝。第三天下午，王寡妇又来了，终于在第五天的时候，于金莲抵挡不住王寡妇一再相邀，答应一起去。李智修早就在三清庙等住了，毕恭毕敬地跟在两名妇人身后伺候住，要吃的买吃的，要喝的买喝的。没出半个月，在李智修的糖衣炮弹弓式面前，于金莲终于莫能坚持不喝酒的原则，醉酒后与李智修做了夫妻。于金莲稀里糊涂成了李智修捕获的猎物，继而一发不可收拾。于金莲开始变得成天不住家，有时候王寡妇不来找他，他就去找王寡妇，有时甚至故意绕开王寡妇独自出门。渐渐的，李智修没有了刚开始的新鲜感，便不愿意再出钱供于金莲挥霍。他趁机将赵有才赵大官人拉过来一起喝酒，待于金莲跟赵有才相熟后，他转身又瞄上了另一名妇人。不到半年的时间，李智修与赵有才那帮人全都跟于金莲喝过了酒，只是新鲜劲一过，便再也没有人愿意供于金莲挥霍了，只是偶尔才会跟他约上一次。已经习惯了每天潇洒的于金莲，渐渐觉察到了几个人的吝啬。之前每次喝酒不是必胜客就是天然居，如今已经变成了普通客栈。他忍受不了普通客栈里的繁乱与嘈杂，开始背着古青书用家里的银子出去买醉，每天都要很晚才回家。不用每次都花钱就能与大美女于金莲喝酒偷欢，李智修和赵有才一帮人又开始对于金莲有了积分心智。你来我往，每天都有人邀请于金莲出去游玩。那帮人自从有了于金莲，王寡妇便备受冷落，他时不时过来以找于金莲为由伺机接近古青书。古青书总是推脱脊柱写文章，对他的花枝招展示而不见。渐渐的，古青书觉察到了一丝不对劲，妻子每天早出晚归的，这无疑让王寡妇钻了空子，却不曾想妻子在外边已经成了交际花。直到有一天于金莲彻夜未归，古青书终于意识到妻子的不寻常。赶考这重天大的事也没能阻止古青书对妻子的调查，只在于金莲身后跟了一天，古青书就全都明白了，这个不甘寂寞的女人背着她与多人贪欢，这让她再也无心去读书写文章了。古青书愤怒到了极点，大声质问于金莲道，你这样做到底是图个什么？于金莲理直气壮淡定埋怨道，你从来只想着自己的梦想，却没有考虑过一个做妻子的感受，我也有自己的追求，你就不能先忍耐一段时间吗？至少等我考试过后就不行吗？古青书实在无法理解妻子的所作所为。我等不了了，我怕我活不到那个时候。于金莲针锋相对道，那好吧，我成全你。古青书心灰意冷，将一纸休书递给于金莲。于金莲回娘家后，古青书却静不下心来读书，满脑子里都是妻子与别的男人在一起时的情景，如果不出意外，这次赶考铁定不中。王寡妇听说古青书休憩之后，觉得自己的机会来了，每天过来嘘寒问暖。可是他的为人古青书早就清楚，哪里肯多看他一眼。古青书被王寡妇搞得心烦意乱，干脆带上盘缠提前进京。哪知家里的银子早被于金莲挥霍一空，古青书顿时跌坐在地上。家里反正是不能待了，光那个王寡妇就让他忍不了，更何况忍受别人的冷嘲热讽，
妻子的背叛时，再让他无法面对别人嘲笑的目光。将屋里值钱的楠木桌子、红木椅子全部换成了银子，辞退了长妈，只身前往京城。他准备在考试前三个月找个安静的地方，让自己平心静气地看书。进京的路上，无意中见到一株将要枯萎的茉莉花，他小心翼翼地带在身上直奔京城。进京后，古青叔租了一个小院，房子不大，但胜在安静，只有两间房，一间用来当做卧室和书房，一间用来做厨房。从没做过饭的古青叔这下可遭了难，光是学着做饭就耗费了他大半宝贵的时间，关键还特难吃，苗条让他煮成了浆糊。就这样饥一顿饱一顿的，只过了短短几天时间，整个人就没了人模样，走到大街上能让人把他当成叫花子。那天中午，古青叔时在饿得心里发慌，只好去外面买几个包子对付一口。走到街上一看，没有一家店铺是开住门的。一打听才知道，今天皇太师家的姑娘在城南抛绣球招亲，大家全都看热闹去了。对于抛绣球招亲的事，古青叔提不起半点兴趣，只好有气无力地往家走。刚进院子，就闻到一股饭菜的香味，中间还夹杂着一缕茉莉花香。他的第一反应是进京路上带来的茉莉花开了。古青叔租下房子后，就先去买了个花盆，把将要枯萎的茉莉花重新换了土，施了肥，放在书桌上每天浇水。功夫不负有心人，茉莉花又重新有了生机。每当他读书的时候，这株茉莉花就像一位老朋友一样，默默地陪在他身边，安静地听他阅读每一篇文章。只是没想到才没几天的时间，茉莉就开花了，这让古青叔低落的心情感觉到了些许的温暖。当他抬脚进了门，才发现厨房里有个俏丽的身影在忙着做饭，难道是于金莲来照顾他了？又觉得不太对，待走近之后才发现，眼前的女子比于金莲更加靓丽，居然是位青春靓丽又婀娜多姿的姑娘。漂亮的姑娘正把饭菜端到桌上，一时间让她以为走错了大门，不小心跑到别人家来了。姑娘见古青叔回来了，一脸高兴地说道，古公子你回来了，赶紧洗手吃饭吧。古青叔被姑娘整懵了，傻傻地愣在原地，不知该如何是好。姑娘见他傻傻的样子，咯咯笑道，古公子是不是以为走错地方了？你没走错，这里就是你的家。那姑娘，我们认识吗？古青叔还在蒙圈中，我见过你，你也见过我，可是你还没见过现在的我。我是你带回家的那株茉莉花。姑娘明眸皓齿，吐气如兰，甜甜地解释道，啊，难道你就是传说中的花仙子？怪不得这么漂亮。古青叔读时觉得三生有幸，居然能在机缘巧合下在家里见到漂亮的花仙子。漂亮吗？那就好，也不枉我一番折腾。我这也是借了别人的相貌来与你相见，等你考中后自会与姑娘本人相见的。花仙子解释道，这究竟是怎么回事？你把我说糊涂了。古公子不必多加考虑，你救了我，我来报答你，我会一直照顾你考中位置。我考中之后你就会离开吗？我本来就是一株茉莉花，你带我去哪里我就去哪里。那你刚才说照顾我到考中位置，是不是以后就不能再相见了？以后的事以后再说，先吃饭吧，你都几天没有好好吃过饭了。
面条居然被你煮成了浆糊，哈哈哈。花仙子爽朗的笑声让顾青书老脸一红。就这样，花仙子每天照顾顾青书洗衣做饭，铺床叠被，把家里收拾得井井有条，让这两间租来的房子充满了家的温馨，让顾青书觉得仿佛又回到了曾经的那个温暖的家。茉莉花仙子身上自带花香，使人闻了顿觉神清气爽，顾青书读起书来也觉得事半功倍，写起文章来也显得才思敏捷，文采翻倍。只不过到了要睡觉的时候，让顾青书觉得颇不好意思起来。屋里只有一张床，两个人该怎么安排呢？还是人家花仙子大方，轻启玉唇道：“反正这身子早晚也是你的娘子，只不过现在是我在占用，咱们别不经过姑娘同意就洞房就成。”晚安，花仙子说完，大大方方地钻进了被窝，倒让顾青书觉得自己想多了。最终，顾青书考中了榜眼，刚发了榜，皇太师家的管家就找上门来，要他尽快去太师府与小姐完婚。直到这时，顾青书才搞明白，原来茉莉花仙子早在抛绣球招亲那天就已经化身顾青书的模样去接了皇太师女儿的绣球，约定发榜之后就完婚。洞房夜，当顾青书挑下新娘子的红盖头，果然正是花仙子的模样。黄大小姐见顾青书一脸惊讶的样子，柔声道：“瞧你那傻样，不是早就见过面了吗？”顾青书心里暗说：“岂止是见过面了，连你肩膀上的痣长在哪我都知道。”度完蜜月之后，顾青书带着黄大小姐衣锦还乡。于今连听说后，后悔莫及，只怪自己当初太心急。可是后悔又有什么用呢？他现在已经由爹娘做主，改嫁到一户普通人家。丈夫不嫌弃他之前的所作所为，但以后必须得守本分，不然就往死里打。早知现在，何必当初呢？李志修因为祸害别人家的妻子，被人打断了腿，以后也离不开拐杖了。赵有才因为喝醉酒掉进河里淹死了。王寡妇因为没有了李志修和赵有才的贴补，又重新过起了苦日子，再也没有了之前的阔绰。顾青书因祸得福，再次回到家后，回想起曾经的过往，恍如隔世。他打听到于金莲现在的住处，送了他200两银子，只是没有与他见面，是由黄大小姐出面给的，免得见面尴尬。再次从老家回到京城，顾青书身边始终带着那盆茉莉花，黄大小姐见他爱花如命的样子，悄悄抿嘴一笑。故事到此结束，谢谢您看我的故事，您在下方留言，记得要订阅加分享，谢谢你已经看，下期您视频见，再见。